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3月16日AM新闻，我是嘉豪，也发生什么事代头先就来报连载。中华溪酒今下晡3点左右发生轻航机下来意外，这飞行机的教练含一名日本学员已经死亡，事故原因需要调查。发现金6000块的消息有5种领钱的方式，对3月22日早起8点开始登记，前5天会用身份证倍数来分流。经立委罗志明也个海军体小将谢福航，替中国统战组织求国内体军赶去到中国接受交派，以及违反国安法加以起诉。在中华溪酒今下晡3点左右发生轻航机下来意外，根据现场有看到民众表示，一台轻航机可能是要跳落来跳一个失败，准备要停起飞时阵却向失控，下落去落水溪边的爆发。消防局接到通报了后，随出动5个分队。不过，这个飞行机的这个教练，也个一个日本学员，都已经是现场死亡。事故原因是需要去调查。轻航机落来地点火分庆正大，救援人员虽然赶紧到现场，不过飞机顶2个人已经明显死亡，并无送医急救，因为弄甲正大力，机身甲零件嘛烧甲规个变形臭焦，差不多认袂出来。警消伫事故现场搜查相关事情，要查清楚原因。16日下晡，这台轻航机为中华溪州的这个飞行场起飞，下晡3点左右准备降落时阵发生意外。落伫个落水溪边仔爆花附近，现场火不加大，警消出动5个分队，17个人到场抢救。死亡的是一个来台湾体验飞行18岁日本籍的学员，也有一个姓林的轻航机教练。轻航机的一个事故哦，那我们派遣人车接近现场的时候，到达现场去看的时候啊，都已经起火了。那个机下的2名的成员也都明显死亡，所以我们就把这个现场就扑灭火势之后，交给警方来做后续的处理。现场看到的人，甲警方转达，当时轻航机正要降落，好亲像因为降落失败要停飞，煞向快速落落来。这位飞行场是属合法的场地，范围有5公顷。16日下晡天气的状况甲能见度拢算良好，是机械故障还是人为因素，致使到这个意外发生。后续警方爱搁调查清楚。记者综合报道。来看民众上界关心的，就是发现金6000块的消息。财政部宣布有5种的领钱方式，有直接入去你的口座 ATM 现领现金，也有邮局迄个窗口来领现金，登记入去你的口座，以及坐车来发放这5种。对3月22日早起8点开始登记，前5天会用身份证或者是居留证倍数来做分流。登记系统会开放6个月，这财政部也呼吁民众唔通着急，大家拢领有。带小朋友出去玩啊，买家用啊，吃饭啊，买菜啊。全民普发6000块，想好安怎用啊未？财政部宣布5种领的方式，包括采登记入校、ATM 领现金、邮局领现金直接入校。另外，也有特定偏向坐车发放。各伫3月22日早起8点开始登记入校，预先登记。你从3月22号到3月26号前5天，我们会采用一个分流的机制。那分流就是用身份证或是居留证的尾数做分流，那一天会有2个尾数。那哪2个尾数，我们会在3月20号跟财政部一起做一个抽签，然后对外公布。登记系统要开放6个月，财政部也呼吁民众唔免着急，大家拢领会到。不过，若做要伫 ATM 提领现金，爱注意人民机台顶悬有打普发现金识别大纸，嘛爱会记你准备本人甲代领人的提款卡、身份证号、甲居留证号、健保卡号。这届发放对象包括国民驻外人员、眷属、外国籍配偶，也甲有永久居留证外国人等。爱特别注意的，就是民国112年底前出世的新生儿，嘛纳入发放对象。若是有领劳保年金、国民年金这特定族群，是直接入校。希望立院的朝野党团都能够取得共识，加速通过议后的特别预算。只要预算一通过，我们就以最快的速度来发放现金。但见人工发放系统正式启用了后，会请数位部持续监测，确保系统平台的稳定。ATM 甲邮局领现金的情形，由交通部金管会掌握引导，也加强宣导，防止有心人利用政府普发现金趁机会诈骗。记者综合报道。陆委会今宣布，对3月25日开始进行的小三通专案，会扩大到所有民众甲中国配偶，航班上限部分要增加。若准当着大年节啊，或者是特殊情形，会当临时加开航班。伫清明进前呢，一寡台商台湾学生都会当透过小三通往回台湾甲中国，真侪台商拢表示肯定。
小三通列车以过年专案的形式停客，陆委会16日宣布讲，除了原本专案会当用的对象以外，所有国人含过来台湾的中国新妇嘛会当用。从3月25号起，凡是国人及其陆配，皆可由小三通路线中转复路及回台。航班的部分嘛有增加，今日航线对逐天加1班是增加到6班，金砖航线逐礼拜加2班是增加到3班，马祖航线每礼拜加4班增加到14班。平日无固定的航班，但是会当依照需求申请保存。若拄着假期也是特殊的状况，会当临时加开航班，但是干来会当1班。航班的排班是用对等的原则去排。其他地方的国内票价非常便宜，它借由小三通来厦门中转，以前都有非常多的案例，也是非常方便。在来往方面又还有省的一个费用，机票就很贵啊，目前以前是来回大概3千块左右，所以一边就差不多2、3千块。陆委会统计，2月初7到3月初9，金门小三通拢总载5869人次，马祖的小三通是载658人次，平均的载客率是15%。大商呼吁除了小三通，应该继续增加两岸空中的航点，互商务经济搁兴一挂。另外，目前还未开放两岸人员交流，包括专业交流和陆客来台。陆委会讲会看疫情的发展和整体情势搁检讨。记者综合报道。台湾伫中南美洲的友邦洪都拉斯，因的总统卡斯楚伫咧推特顶头宣布，已经指示外交部长处理甲中国建交的事项。台湾将有可能会失去洪都拉斯这个邦交国。洪都拉斯的外交部将接受这媒体访问时阵表示，是因为台湾无要增加金钱援助，才会打算和中国建交。究竟是要甲台湾讨偌济钱呢？是要讨美金3亿？咱的外交部也强调讲，台湾会继续拍拼，毋过不会用出钱的方式甲中国竞争。台湾甲中美洲友邦洪都拉斯传出邦交可能发生变化。洪国总统卡斯楚透过 Twitter 表示，要甲中国建交。洪国外长坦白讲，台湾拒绝增加金援，是因要甲中国建交的关键。Hemos propuesto en todo este tiempo un cambio de la visión de la relación entre Honduras y Taiwán.Porque se había creado, si podríamos decir, un esquema basado mayormente en temas de donaciones y proyectos, que vale la pena decir, pues son de alrededor. 要甲台湾维持邦交，中国开出的介绍就是合建新帕图卡水电站3亿美金。不过卡斯楚并无直接宣布甲台湾断交，互人解读可能是对美国也有顾忌。前 AIT 台北办事处长包道格表示，相信美国捌阻止，应该是中国考虑情势，无亲像中国用心策划。美国参与外委会首席议员李启甲真侪个友台议员拢示警，中国揽中国的大腿，甲伊的空头支票是严重的错误。政府绝不会与中国进行金钱竞逐，同时也提醒洪国政府切勿饮鸩止渴。外交部对于两国关系出现警讯，迄今仍努力维持邦谊。11月份。去年卡斯楚就职的时阵，副总统赖清德捌出席，将中国驻台大使谢拉什批评卡斯楚错误决策，会冲击当地真侪家庭，也佫打出卡斯楚甲赖清德伫中国会晤的相片，这个卡斯楚又佫伫讲白菜。中共的势力的这个扩张跟对国际社会的影响，这个是值得观察。相关的国安单位也必须要加强这个戒备，来去做相关的因应之道。我觉得这件事情呢，还颇有蹊跷。那这一件事情也还没有到最后的结果，我们还是会希望外交部持续的努力。甲中国邦交是毋是还有改变的可能呢？外交部讲还佫伫努力，不过总统蔡英文规划4月份要去中美洲友邦瓜地马拉加贝里斯访问，无去洪都拉斯，外界是解读台洪断交危机早就看会出来。记者综合报道。前立委罗志明也有海军的退役小将谢福航牵涉强谍案。高雄地检署今日正结起诉，认定这2个人对民国102年开始接受中国统战组织甲势力的指引，去救咱国内退役的高阶军官。这6年来，尚无有48名退役的高阶军官去到中国接受因的招待，依照违反国安法甲在押的罗志明、谢福航间起诉。
前立委罗志明涉立共谍案，最近一摆路面伫1月19迄天检方控告成功，伊甲海军体育少将夏福祥拢互受压。最近2个月前早，检方伫10将2个人以违反国安法起诉。黄埔军校同学会、中国和平统一促进会、军经陆委会公告为具政治性之准官方社团，也为中共统战部附属团体，尽遭吸收后，长期安排引介国军退役将领至对岸。检方查出，罗志明甲夏福祥为民国192年起接受中国统战组织甲设立指引，诱惑国内退役高阶军官，游说引起中国接受落地招待。相关人员透过询问组织，监视友谊到中国大顶话题，经诸退将，佮介绍政治人员诱惑吸收。国内至少48名退役高阶军官方应该接触。根据了解，包括陆海空三军甲海巡等单位招待出团次数13摆，其中疑似有捌担任总统府第2局的高官。我们会透过各种退伍军人的社团啊，还有利用访视的时机，以及本会的官网、脸书啊，提醒退出役官兵啊，切勿违反相关的法律，泄露国家机密。国防部表示，退役将官由退伍会管辖，应该由退伍会回应。退伍会强调，也提醒退役官兵谨慎参与活动，避免打掉暗线。另外，这48名退役高阶将官，那经过3审定案确认有罪，会有适当的处理。记者综合报道。讲到中国因雄心霸大，伫咧半导体领域一直有野心。台积电创办人张忠谋指出，中国的技术是慢台湾5-6年。针对美国采用政策要拖慢中国半导体技术发展，张忠谋是头一届公开表达支持。不过，伊认为讲，把这个半导体制造的生产基地刷去美国，这制造成本会比咧台湾贵50%，对全世界半导体未来发展会造成真大冲击。现场人挤人，100外国内外记者、15国驻台大使代表，和几若百个听众，伫听候台积电创办人张忠谋和晶片战争作者米勒进行这场半导体世纪对谈。针对地缘政治冲击晶片制造，米勒讲现实比过去更较危险。张忠谋问伊讲，若无战争，免怎预测未来5档、10档的晶片供应链的状况。It's clear that there will be more bifurcation in the supply chain, especially at the leading edge between China and other countries. 面对中国大兴发地发展半导体，张忠谋讲，中国的技术差台湾5-6档。伊嘛首度公开表态，支持美国推缩延前中国半导体发展的政策。Part of the industrial policy is to slow down China's progress. I really have no quarrel with that. In fact, I might say I support it. 也毋过，张忠谋并无认同讲有几名美国官员讲台湾是有危险的所在，嘛甲台湾列作友好外交盟友，要求台湾半导体去高成本的所在设厂。伊指出，半导体已经是生活必需品，甲成本悬低真有关系。甲生产基地刷去美国，无符合降低成本的趋势。And our estimate of the U.S. cost was 50% higher than Taiwan cost. I found out that was an underestimate. It has some impact on the further expanding ubiquity of the chips. 张忠谋俄罗晶片战争这本册，敢若讲就要小可修正过度强调政府伫台积电成立过程所扮演的角色，因为迄时政府并毋是甘愿投资，也毋过伊规讲李国鼎先生来促成。副总统赖清德嘛伫开场致辞，强调台积电是咱台湾的骄傲。面对中国威胁，台湾甲台积电并无两难之处。台积电应该留伫伊出世、大汉、永壮的所在。记者综合报道。所有观众朋友，继续来关心咱的国际新闻。南韩总统尹锡悦昨日去到日本，和日本的首相岸田文雄会谈。这也是南韩总统12年来头一届访问日本，也互看做是两个国家有新关系起头。不过，北韩说伫咧昨日早起呢，搁再发射一粒洲际飞弹，暗算日本、南韩会针对着北韩基地进行讨论。看着飞人的手，南韩总统尹锡悦昨日透早就坐专机要去日本东京，甲伫日本的南韩人做伙食中昼，嘛要准备伫首相官邸甲日本首相岸田文雄的会谈。
是南韩总统参加国际会议以外，12冬来头一届到日本领土，所以嘛，互外界看作是两国关系的新发展。第一届会谈进程，双方已经进行3天局长层级的会谈。南韩确定要向 WTO 世界贸易组织撤销对日本的提诉，日本嘛因此决定要启动定数，撤销对南韩的出口限制。在岸田文雄甲尹锡悦会谈的时阵，岸田表示未来愿意甲南韩用各种方式，定定进行领袖之间的沟通甲交流，而且强化在政治甲经济各方面的合作。尹锡悦嘛表示，这届双边峰会不望会当改善两国的关系，是有特别的意义的。 오늘 도쿄에서 기시다 총리님과 제가 이렇게 만난 것은 그간 여러 현안으로 어려움을 겪은 한일 관계가 새롭게 출발한다는 것을 양국 국민들께 알려드리는 특별한 의미가 있다고 생각합니다. 这日韩关系出现破冰前条的时阵，北韩16早起，伊个为边境附近向东边发射一粒 ICBM 顶级的洲际弹道飞弹，飞弹飞差不多1000公里，达到关岛6000多公里了后，最后落在日本经济海峡外口，要安怎面对北韩造成的区域安全威胁，嘛是外界关心尹锡悦这届访问日本的重点。公司新闻台是董炳玉。 人要害人是天唔庆，天要害人是在感情。2月初才拄撞到这个大地震的土耳其东在区的东南部，瓦金叙利亚边界所在又搁伫咧落大雨、做大水，有10多名伫咧地震当中逃生，暂时住伫咧货柜难民，即回得无遐好运啊！因为这大水汹汹一个来，因走袂赴，互大水冲去。另外，吞大非洲东南部的暴风伫咧马拉维造成严重死伤，上部有200多人死亡。桥面就像吹气的饼共款断去。土耳其东南部瓦金叙利亚边界的几个城市过拢是安尼，互人惊吓过频。2月初的8年大地震，造成48000人左右死亡，部分倒过1级的灾民，因为无依无靠，暂时住伫货柜厝避难，煞伫这场大水中失去性命。 外电引用的官方统计显示，灾区2个省伫24点钟内落雨量分别达到111毫米甲136毫米，也阁有气象单位传来的歹消息显示，遮尔惊人的雨势也阁会继续到这个礼拜六。南美洲国家秘鲁是拄到暴风侵袭，虽然无传出重大死伤，也毋过受灾地区瓦金首都利马引起政府高度重视。 Lo más cercano que ha estado ha sido entre 450 kilómetros. Actualmente está cerca de los 800 y el desplazamiento está un poco más al sur-oeste. Entonces, de acuerdo al escenario más crítico que ha hecho el tsunami, 根据官方统计，利马市7个灾区内，拢总至少有100栋厝因为暴风雨毁了了。 镜头转去非洲南部的马拉维，扫过当地的暴风，带来除了是吹降雨，也有严重的土石流灾害。英国广播公司 BBC 的报道讲，真侪罹难者是予土石流外台，也是因为徛过倒去煞来死亡。马拉维政府除了搭建30个临时避难所，有计收容2万名灾民，也宣布刷落来2个礼拜全国为死难者哀悼。公司新闻七家真编译。 为着要压制这通货膨胀，世界前10大好价国家，也就是北欧的瑞典，最近和美国同款采用调悬政策利率的措施。不过，讲到这个寒天呢，瑞典的电钱也起了真凶，连带影响到物件价销大起，民众买不起，生活出现困难。本地服务加油的机构，即卖也出现真侪需要救助的民众，伫遐排队领物件食。 2月底透早天也未光，斯德哥尔摩中央车头前已經有真濟人伫大風勢內面排隊，但要領要錢的棒。As you see, so many people coming here to the breakfast. During these 13 years that I run this non-profit organization, Homeless.Life, we never had so much people. 讲是社会福利真好的北欧国家之一，瑞典最近受到通膨的影响，造成生活成本的危机。经济学家讲，这危机一开始是受到俄乌战争的冲击，互能源和进口的物件价格一直起，但是受到大客人一直落，通膨佫一直抢悬，政府开始起利息，或者侪人厝内负担变重，需要救济的人愈来愈多。Previously, we mostly saw persons living on the true margins of society. Now this has changed. Also, children with families, elderly people, people who are on sick leave,
all are struggling to make ends meet. 虽然政府起利息期间呢，嘛是无甲通膨压落来，这个寒让电价大起，和水电的物价一直起嚟。Ägg och mjölk och smör och fil och yoghurt och sånt och grädde och sånt som man vill ha även till vardags. Ja, är mycket, inte dubbelt så dyrt, men det har ökat säkert 50%. 为了摆互两位数的通膨阁一直起嚟，水电央行讲，今年4月阁要甲目前3%的利率阁一摆调起1码也是2码。专家烦恼因可能比其他欧洲的国家阁较早经济衰退。公司新闻张惠敏编译。伫咧巴西东部的特林达迪岛是全世界上重要的石鼓保育区之一。不过最近伫咧岛上所发现讲有一寡石头的顶端呢出现这塑胶材质，而且这几年这海龟食着这塑胶粒来死亡案件是直接发生。即摆也出现一个塑胶石头，代表人类活动已经严重影响到地质的循环。研究中夹到塑胶棒，有的是甲绿色塑胶物质完全融合。巴西东部外海的特林达迪岛是地质特殊的火山岛，长期以来吸引科学家前来研究。即马所发现夹到塑胶残骸的研究，当地生态环境有进步。Que são provenientes principalmente de rede de pescas. Né? E esse é lixo muito comum nas praias da Ilha da Trindade, que chegam pelas correntes oceânicas e se acumulam na beira da praia, através de processos de aumento de temperatura. 这几年科学界对人类世的概念，拢有讨论，记的就是人类活动会当创造一个新的地质时代，也是人类半下地球资源。伫地质记录上永久不灭的证据，巴西研究人员都借着化学分析试验，找出一寡测伫加热间中的塑胶物质类别。因认为塑胶岩石出现就是人类活动已经影响地质循环的证据。也毋过特林达里岛唯一的人类居民都是巴西海军，因伫岛上建立基地保护作秀的青海龟。E o local onde foi encontrado essas amostras é local de preservação permanente do Brasil, né? No Parcel das Tartarugas, que é a próxima área de maior desova de tartaruga verde do Brasil. Tem uma biodiversidade única. 根据环保团体绿色和平组织的报告，巴西沿海甲西南大西洋有90%的细只青海龟去食到塑胶，长期尾可能造成死亡。特林达迪岛是全球上重要的青海龟保育区之一，当年拢有数千只海龟前来生卵。即马当地政府爱面对的煞毋那是食到塑胶这尔简单，连地质拢充满塑胶物质，规个生态系统拢面临风险。公司新闻neu眼编译。国民党的选举会有甲现任的立委鲍群奇、台南市前市长李全教列在内，引起党内反弹。新北市长侯友宜在起伫并且顶头批评，这乌金是袂当再出现。那也正式讲，李全教表达要是意愿了后，后礼拜3的中常会会另外聘请前台南市议员谢良介，甲前屏东县立委苏清泉加入。国民党中常会15通过中央选战策略汇报成员，包括涉嫌贿选的前台南市议长李全教、涉嫌炒股的鲍群奇，引起党内反弹。台北市议员将派军开出第一枪，失去文团会副主委。新北市长侯友宜也伫面前发文批评乌金袂当付标，党爱改之甚至需要重新思考，以正确态度行出条路。我们也不希望选策会在这个过程当中造成困扰。那我刚才也跟侯市长通过电话，我们的共同立场都是一样，绝对是坚持坚定的反对所有的黑金。那也反弹声音悬，伫李全教表达示意了后，党中央后礼拜3中常会选策会会精品台南市前议员谢良介，甲屏东县前立委苏清泉。离看历史开跑，民进党主席赖清德正式登记党内初选，发现高度一直提起国家战略方针。中国应该要清楚了解到，如果对台湾发动战争，受伤害的不是只有台湾而已，是会对世界造成严重的灾难。正所谓战争没有赢家，和平符合大家的利益。另外，民众党主席郭文哲也真积极，到了4月份要访问美国，16也启动下乡计划，第3度到中华市街跳舞场，基础欠能是政府效能相差。发生问题的时候开始解决问题这个叫亡羊补牢嘛。台湾的整个政府，我觉得最主要还是效能，因为效能不佳，所以永远
更在问题后面了。郭文德慢慢啊算为欠喙安、欠疫苗快筛，搁到欠水电、欠能，因为政府拄着问题，只会晓补助野钱，第期进口毋是根本之道，农委会应该做好基础建设。记者综合报道。疫情侪变化，提醒民众这喙暗犹原爱挂。这国内今仔日增加8800外本土病例，有37个人死亡，疫情稳定伫咧下降。对后礼拜一，也就是3月20开始，轻症就变通报名隔离啊。不过指挥中心也提醒民众，若真出现喘气有困难等8大的动静谨慎，也是爱赶紧甲人送病院。指挥官王必胜也强调，新制度施行了后，会搁再观察2礼拜，若准真正顺利，有机会伫4月。提早甲新冠肺炎也有指挥中心降级。新冠本土疫情持续降低，16礼拜是新增加8855例本土病例，比顶礼拜是降5.8%，死亡有37例。顶礼拜本土基因定数也是以 BA.2.75 为主流病毒株，占7.7%。不过头一遍验出2例本土 XBB.1.5，分别是中部10外岁的少女加北部50外岁女性，2个人拢是轻症中和感染。它会导致一些轻症的这个重复感染的几率会增加哈，那这个免疫逃脱的优势也可能会导致一些已经接种过疫苗的人再感染到哈。本土疫情转好，20后礼拜一开始轻症免通报隔离。指挥中心表示，新制实施了后，民众若做家己快筛阳性，而且出现喘气困难、胸坎杂杂、意识无清醒、8大动静惊醒，都要赶紧就医。医护人员若确诊，嘛无建议上班。染疫的医护人员呢，在发病或采检后的5天内不建议上班，建议他是在家休息那由机构来订立支持性的给假政策指挥官王必胜讲，国内陆续放零防疫措施，后礼拜轻症免隔离上路了后，会先观察2礼拜，同时甲医疗院所沟通，评估院内防疫降级，若做一切顺利，会当4月提早进行，将新冠肺炎为传染病防治法第5类改做第4类，也是指挥中心降级。记者综合报道。经济部明仔载就要召开这电价费率审议会的委员会，风声讲连这民生用电拢有可能会起价。早起伫立法院调解立委拢表示，目前台湾通货膨胀压力真大，希望用民生用电是唔通来起，而且是讲这800度以下的民生用电就莫甲因起电钱。经济部长王美花也强调，电钱的部分会考虑到照顾民生、稳定物价以及台电的稳定经营。迄日手2号机2亿，国际能源原料也因为战争等等因素，去年开始继续欠悬。经济部伫3月会召开电价审议会，16王美花出席立法院经济委员会，各界关心即摆审议敢会起电价。政府有给台电一些政策那所以台电就这些政策呢，去提出一些比较跟过往比较不一样的多的方案来供讨论。方案里面呢比较复杂，所以这个部分就是由审议会来做相关的审定。备询过程当中，民进党立委陈炳文认为800度以下民生用电唔通起，不过共党的区议员认为起淡薄会使帮助省电减碳。我们在推动节电的设备，在推动节电的措施，我们不把电价稍微调涨，让大家觉得我来用节电设施对于电价的节省是有感的话，那我觉得我们一直在谈节约能源这件事情，很可能是空口说白话。800度以下，真的我们这些民生用电就不需要涨了啦。那稳定民生当然是重要的一个方向。部长在这里委员会来考虑这一点。好，我只是国民党立委杨庆英也认为民生用电是袂使起，很诚意的告诉部长。民生的唔通起，真正通膨足严重。那确实除了让台电稳健经营之外，照顾民生那物价朝这个方向嘛都会考虑。王美花面对各界问敢会起电价，拢讲了真保守，表示爱阁看电价审议的结果，各界意见也拢会伫会议当中讨论。记者郭文水台北报道。千万唔通因小失大，会晓算袂晓除，地比换汉字。来看这个家己当少的大塘港基农场，大概有77公顷的造林地，去年8月做互供电业者规划设置太阳能板。这代表讲，若准是要种电，就要甲上万丛的树啊拢总撤掉。当朝乡公所甲在地民众是真不满，这大塘无参详就甲土地租出去，烦恼讲安尼做会影响到当地生态。早起规定人就直接冲去乡大会调
吊开的临时水平回空机。有布条啊，大声抗议！嘉义东石的台糖港建农场大约77公顷的造林地，去年8月遭互供电业者了后，最近传出要刷走现有树林来种电，和当地村民强烈反对。这树啊，拢啊活活呢，这毋是死的呢，毋是不良塑像的农地呢。村内挂反对布条，补办大堂无事先沟通就出租土地，多位村长组成自救会，向大会16早起加开临时会，要求大堂校长说明，就百位村民也校长抗议，积极破坏生态环境。会当拖28公吨的氧气互咱呢？啊，你77公顷，看你安尼对咱这生态破坏偌济？动手绝对是交乡亲大家徛做伙，因为这对咱地方的这个生态环境。啊，佮有伊的景观，尤其是冬田是东少的这个门面。青玲玲的树林是民国90年左右，农委会要减完 WTO 带来农业冲击，补贴甘蔗园修经造林来征收。大堂解释，造林定位是做经济林，时间到就刷土做材料，即马出租也是响应政府净零方案转做绿电。林相不佳啦，这个尽量较无好的所在，低洼地、盐分地、淹水地。三方的所在咱考虑大家是不是响应政府来做这绿电？种20多年就万丛的绿树，村民积极扑条是影响生态。对此，大堂表示，相关规划还未定案，会将村民意见带回公司进行研议。记者综合报道。中华电中甲溪州各界有一个废材料回收场，这个月初8发生火灾，到今已经是第9天了。现场有关有火星翕在内面，消防队已经出动300多人出去拍火，只有可能阁爱2礼拜时间才有到拍花。不过这乌烟已经让这空气变歹，民众是强要挡袂掉。环保局查到行为人是违法乱坑乱囤，已经依照废清法和空污法该开罚单了。怪手开始学，在插队内面一直呛烟，消防队布水线要压制火势。中华县电中镇和溪州乡交接的一个放废材的工厂，发生火烧厝较大已经烧9天啊！附近的民众讲，徛在内外拢臭火大味，严重影响到生活品质。内面拢烟啦，连内底嘛拢烟。即摆内底拢火有味呢。比迄个伫迄个做冷气啊较歹过啊！你甲想啦，厝内底拢烟啦。食衫唔敢踮厝，都无早煮啦。大火是对3月初8开始烧，现场烧的面积是600平。专门放做太空包的手机和柴油啊，这个开着火烧的物件有3层楼才悬。中华县消防局拢总已经出动消防员339人次、163车出的消防车，但是伤久无落雨，加上当地欠水源，敢若会当借压残的水来拍火，管2礼拜才会当拍花。水源的供应会是一个比较大的问题。那现阶段我们是有。现场的南侧、北侧各有占据，一支消防栓，南侧的部分还有就占据一个农用的灌溉水源，最少初估还要从今天开始算，可能还要再2个礼拜。中华县环保局讲，已经查到伫遮放物件的人无废弃物再利用的资格，是违法的，会照废清法和空污法甲罚。他没有再利用资格的时候，是可以依照废清法开罚6000块。空污的部分，因为它严重影响周边空气品质，这个部分我们会依空污法可以开罚10到500万。不过环保局嘛讲，这几天当地的风场拢是低风速，大气扩散的条件歹，空污影响的范围是有限。PM2.5的高峰达72克，敢若出现伫初8迄天，而且无5分钟就开始降。目前规个数值拢算是正常，会继续来监测。记者综合报道。伫咧高雄有一个姓杜的查甫人，3年前去做兵，不过伊才做1个月就去互检体。伫咧等待复检的时阵，伊用观光申请出国，结果人去到中国，讲是找到头路，无要转来。不过用观光的名义申请，上济敢若会当延期4个月，落尾搁再以这个疫情做理由申请延长，一届延2个月，一直到民国81年4月，就无搁再提出申请啊。落尾去互法院判刑3个月，这个有期徒刑，目前人也去互通缉，一直到37岁度役为止。
新北05进前高雄市兵役处人员量体温，还阁集合来坐游览车。高雄一年大约1万外位的宜兰05，平均30到40个人应该够无够。一位住伫前镇的杜姓男子，嘛因为这种状况被判刑。民国109年，伊051个月封验退，服验的期间以观光的名义申请去中国，公所核准伊4个月，伊期末无回来。伊阁再以新冠肺炎疫情影响的原因来登记，每隔2个月，一直到民国110年4月无甲申请。公所要求伊倒来国内，随个期末伊也是留伫中国。那我们就是说，跟续作者，每个月要通知他去做治疗。那到最后，他就以短期观光的理由又回到大陆去。他没有来申请一个短期出境的方式哦，而且我们在把他斟酌的过程之中，申请一个复检的方式哈，他也未到。这时候我们在区公所的同仁哦，就觉得这个役男哦可能有妨碍兵役的嫌疑。公所讲，这个男子甲厝内的人讲无习惯军中的生活，嘛伫中国找到头路，无愿意回来。法院认定伊核准出境了后无回来，以妨害宜兰征兵处理罪判刑3个月有期徒刑，会当易科罚金1天1000块。被告犯行明确，审酌被告明知服兵役为国民应尽义务，竟借其未返国接受征兵处理，妨碍国家对于兵役事务之有效管理，并破坏国家对于征兵制度执行之公平性。市府强调，男子已经获通缉，若是有倒来台湾，也是会依法处理，就算会当易科罚金，后续会持续发布着征集令，爱伊来服兵役，一直到37岁除役为止。记者王刘婷、麦昭权高雄报道。伫咧高雄的大江山这个所在，也有自战时期日军做的炮台碉堡。不过，这个设备呢，放伫遐是远真久，一寡民众也去冒险，甚至有的人去遐喷漆故意破坏。文书工作者就呼吁主管机关应该爱检讨这寡违纪的文字价值进行保护。大石头用红漆喷于大江山秘境，向前一点的二战日军炮台入口。16透早，大江山3个已经互砍掉，但秘境2个字也是真明显。记忆内底壁面阁留着日军的坐标，边仔煞红砖铁腿破坏着部分的壁。看伫文书工作者眼内，但会使摇头。寿山的西海岸也不是被喷漆啊，现在是在大冈山这边，因为我们的主管机关的教育性都不够。伫高雄大江山的炮台是1944年起的，过去用来防守公山机场甲美乐海岸。战后由国军接管，随着武器进化，已经无战备的价值。伫1995年改变了，渐渐废弃，因为内部地道、弹药的仓库甲钟乳石保持完整，吸引真侪游客来参观。想到嘛，因为安尼互破坏。公部门的土地管理单位还是要有一些那个管理措施了哈。我们其实要从整体的早期的日治时期的防御系统来看，才能确定相关的文史价值以及相关它的历史意义。文化局表示会介入了解文字价值，国军嘛会派人巡查。文书工作者表示，当地是由高位酸雾甲钟乳石组成，会随时间也是地动等原因落落来，其味有一定的危险。呼吁游客唔通一个人去，嘛要发挥公德心，唔通乌白破坏相关设施。记者陈环宇、柯正俊高雄报道。国立历史博物馆伫2018年开始征收，按算伫今年12月底要重新启营运。今日特别先推出厝顶收证的影片，记录师傅征收古迹的情况。史博馆的屋顶是我目前所接触到的瓦片的零件里面最复杂的。青色的厝遐是国立历史博物馆的特点，清代用色，真侪遭受等等，阁爱考究。影片记录师傅安怎修好，嘛讲出因的辛苦。有做了要40档的师傅就讲，参与修好嘛是咧修复人才。那幕后的工匠通常都被埋在背后看不到，所以那个在社会比较不注重工匠的这一个。怎么讲？这个身份的时候，他就不太会能吸引年轻人来投入。黄英贵讲，这几档政府推动老厝古迹修复，全台湾的师傅老经验的可能才剩50-60个，甚至搁较少，年纪平均伫50岁左右。嘛因为培养一个师傅至少要10档，所以真好传承。即马文资局有开一寡相关培养的课程，虽然起步较晚，总是赢过，啥物都无做。我们过去常讲重视公益，但是事实上我们只重视那个义啊，那个公都没有重视到啊。那公益的伟大，其实它是透过人的力量
而产生的那个艺术成就。文化部嘛表示，这几档少年线推动三合合作顶计划，这个苏博馆用这支灯来处理出遐片的影像记录，和外界透过林北者的修好师傅。馆长嘛表示，这个修理厝顶总共用了78000挂片的厝叶，馆底旧的6000挂片的厝叶，会整做文创商品再利用。嘛，年底重新开馆。记者台北谢桂林台北采访报道。杭州亚运的官方今日雄雄宣布，因为美国游戏开发商博世韩邦一公司伫中国的合作关系结束啊，这社保也停止服务，取消电竞运动的罗少竞技这个项目，这互咱台湾当咧准备的选手甲教练听一个是真公平。顶届亚运，台湾的电竞运动选手摕到好成绩。今年后半年要开始的杭州亚运，这个电竞运动放入去正式的比赛。咱即摆参加的电竞项目，包括罗招竞技、英雄联盟、快打旋风5和梦三国2，等等有8个项目。即马选手当在拍拼准备，到时要好好来表现一下。总会那边其实一直有在积极的去寻找解决方法。虽然年初的时候说他们已经有跟韩国那边的暴雪那边取得联系，但是应该是最后是没有找到比较好的解决方案，所以才会在今天的时候由亚奥理事会那边直接宣布这个项目从杭州亚运中取消掉。面对杭州亚运的官方16日忽然间宣布讲，因为美国游戏的开发商博世韩盟一公司伫中国的合作关系是结束啊，这个罗招竞技的部分取消，协会知影是规个公面，选手和教练嘛感觉真可笑。在这之前就已经有风声是说，因为会跟中国网易那边停止合作，所以中国区的伺服器就自然而然不会继续营运，感受上肯定是会很震惊吧。当然也很惋惜，就是选手就是一路这样走上来，那努力都被白费掉了，蛮替选手感到可惜啊。协会讲已经积极在和亚洲电子体育联合会、国训中心这单位在联络，要了解讲多少竞技培训选手后边是要安怎处理。另外，教练复审和挑战赛嘛只好暂停举办。记者综合报道。全观众朋友来关心天气，伫咧明仔载会比今仔日搁较烧热，不过东半部地区会落短暂雨。那拜六开始呢，东北季风搁再变强，北部会转较凉冷。不过礼拜又搁开始大大回温啊。明仔载天气是好也是歹，只会来看预报您就知。吉人到新竹对18度到27度。苗栗到云林对17度到28度，嘉义到屏东对16度到30度，宜兰花莲台东对18度到27度，平湖金门马祖对14度到25度，还有未来3天的气象。这个新闻最后，感谢各位观众朋友收看今日暗新闻，我是嘉豪，明仔载暗时7点咱再相会。Thank you.